解了之后，奔跑的平行线中，从来没这么想过，竟然会交叠双手。哦，地下道的邂逅，一眼看穿的心动，你我之间的悸动不曾停止过转动。想着你，就像美味的想念，一再的呼吸，慢慢的想。怎么了？香料和这两道料理完全不搭。怎么会？红虾肉和香料油，它们的味道是分开的。香料油的呛辣盖过龙虾的风采。如果当年我爸收到的是这种味道，恐怕你们感受到了，希望他爸爸吃。怎么会呢？夏晨不可能犯这种错误。夏晨留给你的香料油，你尝了吗？他的心意，你明白了吗？哼，那是什么东西啊？你跟夏晨根本是在羞辱我。难道这么多年我错怪常年了？这不对呀、啊、夏晨拿着这香料油做了炸酱丝。炸酱丝是我爸做的。对呀、啊，他研发出了香料油，高高兴兴地做了炸酱丝，头一个还找我试吃呢。这炸酱丝就是笑脸三妹的前菜嘛。哎，你们俩小时候不也试吃了吗？有吗？我没有印象哎，我只是一直觉得炸酱丝的味道很熟悉。太太长，是什么时候的事啊？哎，你们会忘那也是正常的事儿。那会你们太小了，在于没事就往哈娜跑，你爸还是哈娜的厨师。叔，你在做什么？来，吃吃看，叔叔做的新菜，看好不好吃。嗯，好好吃。记得那个时候，夏晨还把炸酱丝寄回老家给孟蓉，说是他研发的新菜，让孟蓉和亲友尝尝。来吃吃看爸爸的爱心哦，好不好吃？好好吃啊，我最喜欢爸爸的爱心了。老实说，那是小时候的事，我都忘了。我们真的很久以前吃过同一道菜，而且还是我爸做的。可是我不懂的是，如果香料油是为了龙虾料理而研发，我爸为什么要千辛万苦去做出那些味道不搭嘎的东西呢？这我也想不透啊。我差一点就可以
以找到化解两家恩怨的方法的，没想到还是回到了原点。别放弃，我们还有时间会找到方法的。我现在觉得，如果两家没有冲突，说不定我们从小就认识，而且一起做菜，一起长大。虽然迟了点，但我们还是相遇，一起做菜啦。但我们现在是敌人哎，命运怎么这么捉弄人啊？金耀，不管是你和我，声音都是好事啊。我们是一体的，不分彼此。不管是你赢还是我赢，都是我们赢。嗯，我爸当初做香料油，也是希望让龙虾料理是一体的，分给他的好朋友，不分你我。原本以为香料油是结合龙虾料理的关键，结果不是。会不会是少了什么味道？还是要加入什么东西呢？我爸虽然说要用香料油融合虾身跟虾头，但没有说只用香料油啊。你这么想也是有可能，但是大厂怎么会不知道呢？可能。原来我爸做东西给大家吃，吃完了之后才告诉大家。那我应该要去找出少的那一位。这道料理到底少了什么？我相信我爸是有完成的。可能真的像你说的，但是你现在失去味觉，你找出是哪一位吗？好，你先不要难过，我陪你回去一起试，我们一定可以找出那个味道的。嗯，这是今天的便当。哇，好吃，有比之前的好吃吗？都很好吃啊，都很好吃哦。嗯，啊，我学了一整晚才学会的新菜色，没有比较好吃哦。果然没有做菜的天分。我平常应酬多，大鱼大肉吃太多了，偶尔吃点清淡的也不错。麻婆豆腐，你说清淡？你是在嫌我煮的菜没有入味啊？没入味也很好吃。哦，果然没有入味。啊，算了，你应该跟我一样，对食物都是低标准吧？吃嘛，行动就是最佳的证明。谢谢你这么晚还陪我研究。应该的，我很想解开你爸爸的谜底啊。不过上一次在山上，是你试吃香料油，这一次角色要对调喽。你还敢讲？上次我吃那香料油辣死我了，等一下看我怎么教训你。哎，你真的会记仇哎！你可别忘了，
上一次我有泡花茶给你止辣哦。哦，算了。还算了。好像有人跟我说过，记性好的人比较容易不会了。我现在是觉得没有味觉比较不容易快乐。会好的，嗯。好啊，来，赶快试试看看。醋。味道和虾身都不搭。哎，怎么样？你们两个有没有研究出什么结果来啊？哈，啊？不要气，你看到这个，厨具找了很多跟食谱有关的，特别是酱料，酱让料理更好吃。酱，日式、中式还是研究来来，看这个。哦。来，参考一下，参考一下。回来了。哎呦。回来了。哎，你跟在爸爸屁股后面怎么不吭声呢？啊？队长，你也在啊？你在干嘛？研究料理啊！我跟你讲，把他带了很多食谱来，来帮忙帮忙帮忙，翻掉了翻那个酱料的部分，帮忙研究一下，快！嗯，快啊！哦，好，等一下。啊，太累了，我跟你讲，今天最近生意都很好，我要去休息了，你帮忙。哦，好了，我先去把便当盒放下，我等下就过来帮忙。爸，先休息啦。便当。哦，夏雨欢，你现在做菜很有毅力哦。还好吧，一天才一个便当而已啊。来来来，不要，快了，没事。青昊，怎么突然变那么严肃？是不是有什么事啊？夏雨欢好像谈恋爱。哦，那在这里。我会打扰到他们谈话，好像有一点啊。把那个便当给吃完。嗯，都吃完了。叔叔，一万，我接受你再下吧。叔，我先回去了。拜拜。好。青昊。今天就这样了吗？我们都还没有找到最合适的味道。我会再想办法试试看。你先回去早点休息了。你现在没有味觉了，怎么试啊？还是我留下来陪你啊？嗯，不用。塔卡长说过，不能光靠味觉嘛。总不是每次做菜都要依赖你吧？你不要对自己太严格，有的时候你可以多多依赖我啊。你放心，今天没有恢复，说不定明天就恢复了啊。明天没有恢复，后天搞不好就恢复了啊，对不对？好，任何时候你只要想我需要我，马上打给我，听到没有？会的，你别忘了，不分彼此，我们是一体的。
爸帮你做的那个魔鬼特训，陆总有没有开始喜欢你做的便当？反应都差不多哎。陆总说本来就好吃啊。好，那你觉得陆总这个人怎么样？陆总哦，他人不错啊，成熟稳重，也还蛮贴心的。虽然不是那种会耍帅或幽默的男人，不过他给人家感觉是还蛮安心的。对对对，他是这种人没错。那他比较吸引你的地方在哪里？吸引我的地方啊，爸。啊？你为什么突然问我这个问题？好了，哎，爸就有话直说了哈。你是不是对陆总有意思啊？我是觉得哈，陆总他这种人是不会随便对你好。你看你做那个便当，我这么现在变得很好吃。我是说，当他说你便当做得很好吃的时候，他这个人不就是个大善人？不然就是也对你有意思。那照这个情况呢，就表示你们互相都有爱意。来，爸爸，你们说错了。爸啊，你想太多了。而且我早就下定决心，我再也不会谈恋爱了。沙欣就是我以后生活的全部了。哎，没关系，没关系啊，那是你们年轻人的事情啊。不过我爸是觉得说，既然你们两情相悦，都彼此都有爱意，那哦，这个事情我一定要趁孩子还没生出来之前一定要解决，就干脆让那个孩子叫他爸爸，让他生活在一个爸。你现在说的话，一心他都听得到哎。可不可以不要再乱说话了？我要进去了。让那个孩子在一个安稳的家里长大。你要走没关系，那你至少让我跟我孙子讲讲话。石头，怎么样？怎么怎么样？你没看他这样子生气都跑进去了？你妹妹怎么现在脾气越来越拗了？好啦，不要担心了啦，他自己感情的事情他最清楚了。我不担心了，我也担心他，又担心你。你们真的是让我烦的啊！你不要让我担心，你去忙你的。既然你们两情相悦，彼此都有爱意，那好，这个事情我一定要趁孩子还没生出来之前一定要解决，就干脆让那个孩子叫他爸爸。依心，你觉得叔叔会喜欢我吗？不对，我现在应该把心思全部放在你身上才对。放心，我们明天就会去告诉叔叔说，以后不再做便当了，好不好？存在就好像太阳，散发着爱与热，散发光芒，把黑夜给驱赶，世界给照亮。没有我怎么办？你无法想象。你从来不正视我目光，谁能够忍受那刺痛感？他最近发生变了，爱人已经最难自信的是，他竟然跟陆总之间在暗号上面一场比赛出现那么多的差错，这让人真的觉得不敢置信跟怯怎样？为了你，我什么？渴望爱，公平的相爱，不再是一个人傻傻的等待。我也需要爱，相同的对待，好不好？拥抱我，别离开。
相爱，不再是一个人傻傻的等待。我也需要爱，相同的对待，好不好？怎么可以这样怕东怕西？走，你好，我找陆总。哎，小姐不好意思，今天陆总生病请假了。生病？生什么病啊？严重吗？这我不太清楚哎。这样啊，谢谢。其他地方去感觉啊！啊，好了，就说不要勉强自己吧。哎，这些东西等那个副总理来，你们在一起研究就好了啊。一个不会做菜的厨师，算什么厨师啊？总不是都一直靠别人吧？等一下，等一下，那个塔卡桑不是说你这个未结会自动回来吗？哎，不要急，不要急啊！说不急，都要比赛嘞！我这样去决赛，就被他看笑话了。看什么笑话啊？哎，柚子，我跟你讲，做料理是一件很开心的事情呢。我想，如果那个比赛把你压得喘不过气来哦，好啦，叔叔也不再坚持你要参加这个比赛，好好休息啦。不行，我比赛不是为了自己哎。知道你是为了帮你爸爸讨回一个公道，哎，可是我大哥在天上，啊，他要看你这个样子哦，他要看他女儿这样不高兴，他要看他女儿快快乐乐的啊。叔，这瓶香料油是老爸送给傅振宇他爸的，他把香料油还有龙虾料理加在一起做给他爸吃。是不知道为什么最后会失败。
我想要完成老爸的心意，如果没有做到的话，我会有遗憾哎。我到现在还是尝不出任何味道，我怎么在这么用的关头完全使不上力来？怎么办？柚子，你这样哭就不值得了。你心地太善良，你到现在还在为那个害你爸爸出意外的人着想。他如果会反省，他早就反省了。你怎么样做都没有用的啦。叔叔，我跟傅载瑜是真心相爱的，我不知道为什么一直没有办法好好在一起。我一定要靠我自己的力量，我要努力去完成这道料理，来解开两家的恩怨。这样。我跟傅载瑜又会有幸福的未来。我真的不懂哎，为什么要爱得这么辛苦？如果我有味觉的话，我就可以为我的幸福去努力。可是现在，什么事情都不能做，都想不出来。好了好了，叔婶婶，我来了。秦佑，你快把他下来干嘛？秦佑，你怎么了？车钥匙给我。你要干嘛？我叫你车钥匙给我。你车钥匙要干嘛啦？秦佑，你要去哪？秦佑，秦佑。开车很危险的，秦友，你开这么快干嘛呢？你现在到底想开去哪？去天涯海角，去一个谁都不认识我的地方，去一个我可以简单爱你的地方啊！秦佑，你先别气。秦佑，你到底怎么了？不对，你不觉得我像笨蛋一样吗？说什么天涯海角，我这一路看你，根本就是个笨蛋啊！我就是傻瓜一样，我到底在干什么？我你别气了，你别气了。我是笨蛋，我是笨蛋。不管到天涯还是海角，我都会在你身边的，好不好？你先冷静下来，先冷静下来，冷静下来。
青佑。我不想当夏青佑，我不想当夏青佑，这就是个名字吗？为什么因为我的身份不能爱你？这到底是什么道理啊？我真的不懂啊！你告诉我，我不想当夏青佑。青佑。我不想。不管有什么问题，我们都有方法解决的。你先别哭，就算现在做不出你爸的料理，我可以去跟我爸谈。你相信我，我想有爸他应该会懂，他会懂的。好，你别哭了，你别难过了。原来陆大哥自己一个人住这啊。体温啊，有没有看医生？哎，有没有吃药啊？你来上来一点。真是的。你怎么啰嗦起来？还真想妈。生病了还有力气开玩笑？哎，好了，你好好躺着，先休息一下，我去帮你煮点东西啊。去公司人说的。秘书跟我说你请病假，所以我才想说下了班以后我再过来看看你。那便当？那不重要了啦，我中午自己吃掉了。你赶快吃粥啊，你等下吃完还要吃药。真到了啊！
色是可以吃，记得多休息，明天再来看你。收到的是这种味道，恐怕你能感受到希望他爸爸的心意。兄弟，当年的事，难道我真的错怪你了吗？想什么？爸，当初我决定参加比赛，就是为了要化解两家的恩怨，而不是越结越深。假如不把思苑牵扯进来，我当然会好好完成比赛。但现在夏青又丧失了味觉，我认为没有再比下去的意义。赢得这场比赛，带来的是哈娜的荣誉，跟其他的事情没有关系。当年夏城做这个香料油给我，摆明了就是一个羞辱我的玩笑。哦，现在你为了这个玩笑，要把哈娜的荣誉摆在一旁吗？我从来就不想跟他们夏家的人有任何瓜葛，是你一直在亲近他们家的人。我对你的要求，从以前到现在都是一样。你给我好好打赢这场仗，把 BCSC 的冠军给我抱回来。还有，这个香料油我不知道你从哪弄回来的，你拿回去，我不需要这种东西。爸，我一直不愿意相信汪婉阿姨的指控，说你图谋侵用爸爸的股份，夺走他的一切，我也不相信。夏伯伯做出这罐香料油是要来羞辱你，所以我想找到这问题的关键，化解两家的恩怨。那你总该相信自己父亲说的话。那个夏城他根本就是自己有问题。爸，我真心觉得夏伯伯做这罐香料油是要来跟你和解的。我可会拜托你，请你好好的想一想。真相就是我说的那样，是你一直不肯听进去，那我再说什么都没用了。爸，不要说了。收到一封外国来的信，日本东京都夏以欢收。哦，东京是谁啊？谁谁谁？谁呀？我大学同学啊，他在日本念书。我今天工作一天好累哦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大学同学啊，
宇欢，你好吗？宝宝好吗？我很想你们。青柚，怎么啦？看你那失魂落魄的，一点都不像你。我最近忙比赛，失去味觉，厨房的工作都是手头在做的，我只能打扫。塔卡桑，这么晚了你怎么会来？我来啊。帮我约一下你妈妈。我妈？我得跟她好好说说，有一件事，她可能是误会。谁关掉了爱情的开关？故事剩下一个人对白，这戏少了另一半，一半的爱还有什么好看？你带走了我的幸福感，笑容离我远远的试探，忍住眼泪却忍不住我疯狂的想念。孤单的人总是不怕一个人，却怕在人群中狂欢结束后的不安，越是逃避反而越是放不下这情感。你的习惯从今后让别的人去习惯，你的每个明天我想再也与我无关，不是我的我不怕转，不应该勇敢不顾身去爱，一切来太快，醒过来，受伤才明白，幸福另一面就是随时要准备离开。不应该勇敢，急着想逃开，身旁念着甩不开的悲哀。你不知道，我还在等待。